我这个没什么，这个叫做坦率交流嘛，然后加上这个建设性的结论啊，就是这样啊。那但坦率语言交不流一就是样。各自强调那个自己的重点嘛，就是对说对方不同意的啦。是。那美中当然有对方不同意的部分嘛，嗯。比如说美国就会讲到西藏、香港、台湾嘛，对。那中国就一定说那是我的内政啊，像这一类。那这一类在因为导向就是拜习要见面啊。所以这类就不是重点啊，因为拜习见面绝对不是要谈这个嘛，因为这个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是，而且一时也解决不了啊，所以重点应该是去看到底苏立文讲了什么，说双方可以谈的，那可以谈的你才能够说那个是有突破性的，那导向未来拜习大概是要谈这个，那苏立文主要是讲了两个部分，第一个就是说他有提到有些领域。那双方会有共同利益，他是用这样的用语讲的啦。哈，他说有一些领域哈，那美国跟中国会想要有兴趣一起工作，然后来那个提出那个对那个跨国性的挑战来提出解决啊，这是第一个。那第二个就是他有特别提到，就是要管控分歧所导致的风险啊。其实这两点，我觉得就是未来要处理的问题了啊。那你也要看背景是不是有一些动作确实已经启动了嘛？比如说我们说戴奇好了啊，戴奇在 CSIS 虽然他的演讲的基调也是强硬的，可是大家会去注意的就不是他讲的强硬的部分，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拜习要见面了嘛，他不管是透过视讯或怎样，所以大家在看的都是在看有没有具体的可以往前走的项目啊。不然没有理由今天股票会涨成这样嘛？就是事实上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你看台湾的股票，今天外资跟陆资买进了230几亿，就是嗅到了一些气氛，所以他在找题目嘛。所以那就戴是，奇讲了一点，他说对于过去惩罚性的459项，那美国企业可以寻求豁免，那这个就是减税嘛。他只是不愿意讲减税啦，你知道吧？他不会说。啊，我们那个平均那个关税对中关税是19.3%，我们会寻求降低。他不会这样讲，因为这样讲对他太没面子了。他就说，哎，我们过去有一些惩罚性关税，我们现在会允许美国企业来申请豁免。那事实上他就是要其实降就是嘛，一样的意就思。是要降嘛。所以我是觉得有一些东西已经戴奇这个动作就蛮明显的了，就是。要豁免549项嘛，对不对啊？就是中国进口的关税，那这个只要美国企业提出申请，大概就是豁免掉了啦，所以我觉得他大概就是有，就是苏立文讲的是白宫的高度嘛，就是我们事实上跨国性的议题，我们有合作的一些领域要来谈那坦白说了，这些领域过去大陆也讲过了啦，他就讲过嘛，什么疫情合作，对不对？气候变化，然后那个经济复苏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区域性的一些国际政治的问题，这中国大陆都讲过了嘛。那只是说以美国的面子啊，他不好去重复讲嘛。可是大概就是这些领域了，大概就是了。你要看他在哪个场合了，因为沙奇是白宫发言人嘛，那他知道。拜登如果台湾协议啊，如果只等于那个三公报的话，他一定会被攻击嘛。所以他今天是在白宫的场合面对记者，那是美国记者问的。对，在白宫草坪被问那美国记的。者问，他就说拜登有再三重申台湾关系法其实他的用语也不是说台湾的 agreement 就是台湾关系法了，他是说拜登有跟习近平不断重申。美国对台湾的承诺大概是这样那莫健跟 BBC，他这个就是根据他们长期对美中关系的了解嘛，就是说拜登在那个场合，你如果跟习近平讲，然后讲一个美国的国内法，你认为习近平会接受吗？不可能，怎么可能嘛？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，对，那你说你跟中国之间有关这个协议啊？那指的一定是三公报嘛？那当然，美国有他自己的解释啦。因为美国后来就衍生出国内法律，那他也对一中也有他的版本可是这个就是你自己的解释嘛。所以路透社后来就又把它加了一点嘛，说
大概就是一中政策啦，加上台湾关系法。简单讲就是，美国后来自己又衍生出他对台湾的特别的法律跟政策上的理解啦，嗯，大概是这样，哦，嗯，可是你不可能跟习近平讲这个嘛，嗯哼，你如果跟习近平讲这个，习近平大概又跟你讲说这个是我的内政问题，对，那双方怎么讲下去啊？嗯哼，哦，所以就是你如果，我觉得莫健就是 BBC 他们就是说，你去想一想那个情境嘛，九十分钟，是九十分钟，难道两个老人要来吵架吗？然后我要讲说，哎，那个是台湾关系法啊，你要尊重啊，这怎么谈下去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们显然不会是谈这个啦。所以我觉得，所以就是说你是在不同场合讲话了，就是莫健跟 BBC 这个是。坦白讲，他们是局外人嘛，局外人就他们就他们对美中关系的理解来讲话，那沙奇是因为他在白宫现场，那要面对很多不一定对拜登友善的记者嘛，所以他要做帮拜登说点话了。因为拜登其实讲台湾 agreement 是一个非常引起误解的说辞啊，因为你等于是自创新名词嘛，所以人家当然会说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，哦。那你也不能说啊，反正拜登隔天就忘记了，对不对？你也不能这样回答，你也不能这样回答，对不对？我事实好像就是这样。所以，你去看拜登以后会不会再说台湾 agreement 这个词？嗯，我认为不会了，可能不会了，因为这个不精准的说辞很容易引起误解。所以，马沙奇是发言人，本来就是帮他圆呐，让拜登的说法不会得罪任何一方，这样嘛，那一波是140跌到30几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也不要以为不可能啊，美国战略石油释出上次也试过啊，不一定有用啊，不一定有用啊，因为就是俄罗斯跟沙特阿拉伯最重要是他们要不要配合增产啊，对。那他也不一定愿意啦，因为所以这个台湾讲是一个博弈啦，那今天昨天那个石油期货有跌啦，主要是因为俄罗斯说他天然气愿意配合欧洲嘛，普丁都讲话了，哎，对对对对对，那我觉得这个可能有他的特别欧洲的战略的目的啦，是，可是我觉得他不是为了全球的能源的价格啦，所以他只是偶然产生这个效果这样，那我基本上还是看坏了，就是说通膨还是会继续恶化啊。那我们台湾这个冬天，我看台电跟中油都会大赔了，因为政府要补贴嘛，对，不然你要反映到民众的油价，你受得了吗？啊，还有电价啊，是，我们都是缓涨嘛，我们都是缓涨，我们缓涨就是补贴的意思嘛，事实上已经涨非常多了，对，可是我们并没有如市场价格在涨嘛，是啊。那当然，大陆发生那个电动车的状况啊，我觉得就凸显出电动车本身的一些假设是有问题的。比如说很可能在美国啦，啊，你如果开电动车，它是假设你可以在家里充电，所以它的充电桩的普及度没有那么高，你知道吗？那你大陆现在才发现它不能学美国模式啊，因为有时候限电一来，很多地方没有电，对。那这个时候它的发展模型就必须要重新考虑了，那因为要看它这次的受灾的幅度有多大了啊，比如说电动车很多都因为这样开不动啊，充不到电啊，那或者是未来的电价必然调涨，那买电动车是不是划算啊，等等问题了，是，而且它的数量本来预期还要大增长嘛，对，我讲的是电动车嘛，对啊，因为它事实上国家是在鼓励这个项目，它事实上公用的汽车已经全部都用电动车了，是，那现在是小客车迅速在发展当中啊，那如果你的供电充电桩充电站啊这个普及度还不够，那就会造成问题，是，我觉得这个恐怕是原来的发展模型没有想到的。事实上美国智库有做过一个统计啊，说美国如果要2030要能够碳达峰啊，就是到了最高点啊，那它大概燃煤电厂大部分都要关掉，要关掉。那你那个曼青那个西维吉尼亚州怎么办？对，它就是做燃煤的。对，美国事实上还是有很多燃煤的利益团体啊。所以拜登未来真的
很头痛，真的痛苦不堪啊。2025还早、欸，2025台积电两奈米一定做得出来啊，所以不会被三星比下去。不可能啊，台积电现在已经做到三奈米了，嗯，那2025离现在还有四年呢、欸，是，那我们那个竹科就已经在盖了、啊，嗯哼，所以。听他吹牛啦、欸、哦，是哦，因为他市占率只有17%，台积电是55%、欸、啊，所以台积电不愧真是护国神山、啊、所以我觉得不用担心这个啦，啊，当然欧盟那个才是也是大吹牛啦、欸、啊，这个吗、嗯、是啦， Intel 啊、嗯、Intel 事实上距离台积电跟三星都还有一点落差啦、嗯、哦，但是他说扩产的计划是放弃英国，这个为什么会是吹牛？那就是要放在欧盟嘛，对啊，欧盟目前有10个提案计划嘛，嗯，那他前阵子也去考察德国、啊、不是吗、啊、是，那台积电看来看去还是决定不去德国、啊嗯、对不对？因为晶圆制造坦白讲是个苦差事、啊嗯、你那个工会那么难搞，他24小时不能断电，是、啊、所以坦白说了，这个台湾人真的是算很吃苦耐劳，很吃苦耐劳的民族啦、啊、非常，对，就是你那个晶片制造这种事情、啊、大概在华人圈、啊、比如中国大陆、台湾、啊、韩、嗯、国人、啊、大概做得起来了、嗯、我都怀疑去亚利桑那做得起来，对、哦、因为 你需要的是高技术的劳工，要分三班制、欸嗯、对，那有人要做大夜班、欸嗯、你找得到这种高技术劳工吗、嗯、所以我甚至还听到一些说法，说初期台积电可能要派人过去，对呀、啊，因为怕缺工，对，因为美国人不愿意做夜班嘛，对、嗯哦、所以初期他给很好的 package 哦，所以台湾台积电还特别在台湾征要去美国的人嘛，有啊、嗯、对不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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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那为什么还要在台湾征人、哦、因为美国恐怕找不到这种高技术劳工嘛，他们不愿意做这种事，不是，你台湾的人去不够啊，所以还是不是，因为台积电的员工大概 全球大概是48000左右了，嗯，那他不想用既有的员工嘛，所以他要征人嘛，是啊、哦、美国也希望你征人啊，不一定啊，美国想要你既有的员工多多去一点啊，他可能直接给你绿卡，嗯，他有会他会给你一些诱因啊、嗯、对啦，坦白讲美国我觉得是一个大规模的掏空亚洲计划了，嗯，就是他就是要让这个半导体的基地高阶的都移到美国去了，他认为这个地方地缘政治风险太高嘛，是，他抓不住嘛，嗯哼，所以本来说要盖2厂，现在对外都说6厂啊，嗯哼，美国自己讲的啦，啊，台积电没有承认了，是是是，那美国还对外说，包括英特尔、包括三星、包括台积电，要总共要盖到19厂。你就知道那是多大的计划、嗯哦、所以他显然就是要重组全球的半导体供应链、啊嗯、他事实上有这个野心、啊、是，那里面最大的目标一定是台积电、啊。